顺便多说两句吧。所谓的卦象啊，这个好多人有误会，包括网上一些神棍乱七八糟瞎说。真正的卦象不是挂在脸上，真正的卦象是挂在声音上，你懂吗？真正的这个卦象的话是过耳根的，就是你一说话的话，过耳根的话，别人是可以听得出来的啊。今年30岁，然后目前是在上海工作，和妈妈生活在一起。我的问题是，我现在想就是节和妈妈一起旅游。节哀。我爸爸其实已经去世了有蛮多年了，就是有个8、9年了。那为什么你就是的声音里边，包括你的讲话里边，情绪会是这样的一种情绪呢？我因为不好意思，我刚刚躺着刚起来，然后有点紧张。妈妈的身体怎么样？妈妈身体还行，就是颈椎不太好，但是你的身整个身体怎么样？体还可以。你的身体怎么样？我其实我那个可能有点我生病其实还好，得的是甲状腺癌，是可以治好的。但是主要这个两件事情给我的打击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从小到大都是那种按部就班的生活。其实我父亲在他突然意外去世之前是生了有个4、5年的病，但是当时控制的很好。可是没想到最后不是因为生病，而是因为这个意外突然去世。然后当时其实我对我妈妈跟我的打击都蛮大的。然后就姑娘，你听过了大概两我讲啊，三年。姑娘，你听我讲，有嗯一些人讲话呢，他可能自己意识不到，但是有些人可以听得出来，有些声音叫哀声，但你不是哀声，你这个是伤，就是这个声音啊，听起来是伤的。喂，你们连上麦了，不要瞎动，就是我就反复跟你们讲，连上麦了之后手离开手机，要不然你是3顾用2顾用，你把自己就给挂掉了。本来我们说是陪你聊一下，掉线。哎，顺便多说两句吧。所谓的卦象啊，这个好多人有误会，包括网上一些神棍乱七八糟瞎说。真正的卦象不是挂在脸上，真正的卦象是挂在声音上，你懂吗？真正的这个卦象的话是过耳根的，就是你一说话的话，过耳根的话，别人是可以听得出来的啊。